Landspan Sensor Clear 系统，让传感器亮起来，传感器清洁，安全，简便，快捷。本视频将说明以下问题，看 Landspan Sensor Clear 系统如何全面改变 SLR 数码相机传感器的清洁操作，分步进行传感器清洁，任何人只需几分钟便可学会。只要更换过镜头，相机传感器则迟早会沾上灰尘颗粒。当我们设法清洁相机传感器时，遇到的最大问题是我们看不见清洁的过程，灰尘颗粒很小，传感器室很暗或者有阴影。为了弥补看不到清洁过程的缺陷，为了确定灰尘颗粒的位置，我们反反复复地浪费了很多时间。而多半情况下，我们发现我们只是将灰尘从一点移到另一点而已。在此之前，我们对这个问题一直都束手无策，直到现在出现了 Sensor Clear Loop， 目前传感器清洁市场上第一款也是唯一一款可以看到清洁过程的设备。这一神奇的设备让之前从未清洁过相机传感器的新手能像专业人员一样实施清洁操作，然后他们会说，不是开玩笑吧，我从没想到清洁操作原来是这么简单。以下是设备的工作方式。 Loop 以坚固的机身盖及上推下拉盖进行全面保护，便于存放和移动，让传感器室亮起来。四个大功率长寿命的 LED 灯照亮整个传感器室，六倍固定放大率的高质量光学镜头可确定传感器表面任何灰尘颗粒的位置，通过目镜可将一切看得清清楚楚。方便的可视窗口让你在清洁传感器的同时可随时进行观察。底座上设有刻度的转接环，可使 Loop 能轻松地安装到任何镜头安装环上。原装电池需要时可以方便地进行更换。我们终于看到清洁过程了，这样我们就可以直接将目标锁定于灰尘斑点，而不用盲目地在传感器表面上乱扫一通。 Sensor Clear Loop改变了传感器清洁方式，安全、简便，当然还可以看到清洁过程，快捷，清洁时间节省 80% 或以上。 Sensor Clear 系统，以下是清洁所需的全部工具。 Landspan Sensor Clear Loop， Landspan Hurricane 吹风器， Landspan Sensor Clear Tool。以下是操作步骤。取下相机镜头，将镜头置于一侧，将相机调至传感器清洁模式，设下机身盖，取下 Sensor Clear Loop 上的目镜盖，将 LED 灯开关滑到开的位置，将 Sensor Clear Loop 安装到镜头安装环上，通过目镜观看并检查传感器表面，如果表面很干净，则清洁工作已完成，放回镜头，以防进入灰尘颗粒。如果有灰尘颗粒，继续下一步操作，将相机固定于所示位置，将 Hurricane 吹风器头置于传感室的外侧，将灰尘吹出。该吹风器是一款很好的工具，可轻松清除干燥灰尘。使用安全，因为不接触传感器表面，价格便宜。传感器上的灰尘分为两种，干燥灰尘 95% 的问题都是干燥灰尘颗粒导致的，使用吹风器即可轻松清除。粘性灰尘
这类灰尘不能用吹风器清除，这类灰尘存在于湿润的环境下，少许水汽使灰尘变得有粘性。再次通过 Loop 目镜观看并检查传感器表面，如果表面很干净，则完成清洁工作。如果仍有一些灰尘颗粒，这些灰尘就是粘性灰尘。继续下一步操作。为了清除粘性灰尘，我们使用 Sensor Clear Tool， 将交接的清洁头调至需要的角度。将 Sensor Clear Tool 插入 Sensor Clear Loop 一侧的可视窗口，将清洁头直接移动到灰尘颗粒上。使用清洁头的边缘轻轻推动灰尘颗粒。Sensor Clear Tool 的目的很简单，使粘性灰尘不再有粘性。灰尘颗粒只有两种选择：粘在清洁头上，我们将它移出；移动，一旦灰尘移动，我们可再次使用吹风器将其清除。按要求转动相机机身，使清洁头可到达传感器的各个部分。三角清洁头可轻松到达传感器难以清洁的角落。如果需要更大的空间让 Sensor Clear Tool 接触传感器，顺时针转动高度调节螺杆。Loop 的内筒会在机身内稍稍抬高。通过目镜再次检查，确定传感器表面已经完全清洁，然后放回镜头，将 LED 灯开关滑回关的位置，推回目镜盖，并装上机身盖。Lensband Sensor Clear 系统，当我们使用简易而高效的清洁工具，使问题明朗化时，一切都会变得更加简单。Lensband Sensor Clear 系统，有效，使用简便，物超所值。欲了解详细信息，请登录 www.lensband.com。